原来你也是夜猫子中的一员啊！在这寂静的夜晚，我还以为只有我在深夜里数绵羊呢。既然我们这么有缘分，那不妨看上一期我为你精心准备的荒野建造吧。这可是失眠者的灵丹妙药。看着冒险家在荒野中摸爬滚打，你的眼皮也会忍不住打架，渐渐地沉入梦乡。现在让我们一同进入正题。视频里的这个男人，来自土耳其的哈坎卡拉汗，我习惯称他为老坎。此次老坎踏足位于土耳其西北部的马尔马拉海，这个世界最小却充满魅力的海域，其面积约为11350平方千米。东北方向经博斯普鲁斯海峡与黑海相连，而在西南方向经达达尼尔海峡与爱琴海相连，余处被土耳其领土所包围。此刻老坎正巧经过一个枝繁叶茂、极为隐蔽的位置，这儿无疑是一个搭建庇护所的绝佳选择。他细细地观察完这个位置的内部空间，放下沉重的旅行包，从包中取出那双头镐，再将背包挪至下方一旁的墙边，以确保不会影响到接下来的工作。接着他挥舞起双头镐，一点点清理着地上的石头与杂草，那专注而有力的动作，仿佛是在为这片地方进行一场精心的雕琢。同时他也不忘将墙角修理得平整光滑，每一个动作都显得那么细致入微。最后把多余的石头和杂草归拢到屋外，以确保庇护所内部的整洁与舒适。完成后，老坎来到搭建庇护所上方的草丛中，逐一将之前收集的木料丢下来，为搭建牢固的屋顶做好准备。随后着手搭建庇护所的屋顶。这些木棍虽然外表各异，有的粗糙，有的光滑，但在他灵巧的手中，却能完美的组合在一起，用来搭建屋顶已是绰绰有余。最后在上方横放了一些较小的木头，使屋顶的重力得以均匀分布，确保结构的稳固。那专注的神情，仿佛是在为这个小小的庇护所赋予生命。接着从背包中取出防水布，缓缓地将其散开，然后平稳地铺展在屋顶之上，仿佛是在为房屋披上了一层坚不可摧的防雨铠甲，能完美地抵御外界雨水的侵袭。随后在四周搜集一些鹅卵石，用来搭建篝火的隔离带，以便稍后点燃篝火时能让火焰更集中于中心，这样不仅方便了食物的炙烤，也能确保火堆的高效。现在将一些干燥的枯枝放置在隔离带中，由于天气干燥，这些枯枝一遇到火源便迅速燃烧起来，使得篝火熊熊燃烧，映照出明亮的光芒。那跳跃的火焰，仿佛是在为老坎的心情付出欢呼雀跃。在经历了一整天的长途跋涉与辛勤劳作，老坎此刻已是疲惫不堪，他慵懒地躺在庇护所中，吹灭蜡烛，沉入梦乡。第二天悄然来临，海浪轻拍着岸边，发出悠扬而宁静的声音，仿佛是大自然清晨的问候，显得格外动听。老坎缓缓地在床上起来，穿上鞋子，眼神中透露出一丝清新与活力，将一些绿植精心铺放在屋顶上。那绿意盎然的植物为庇护所增添了一抹生机与美丽，这样当雨水滴落时，声音便不会那么清脆刺耳，而是变得柔和而悦耳，仿佛是大自然演奏的轻柔乐章。接着使用双头镐在墙壁上挖掘出孔洞，为晚上在墙壁的洞中固定上蜡烛，不仅不会阻碍身体的移动，还能更有效地照亮整个屋子，为这个小小的庇护所营造出一种温馨而神秘的氛围。天空飘来连绵细雨，给这静谧的世界添上了一层朦胧的面纱。老坎不紧不慢地披上单薄的雨衣，那雨衣在他身上显得格外贴合，仿佛是他忠实的伙伴。他悠然地搬来几块大小不一的石头，搭建一个简易的火灶。这火灶虽简陋，却为在这细雨中的他提供了极大的便利，使得他能够安心地烹制食物，享受这份宁静而独特的时光。最后再细心地放上一块石板，代表着火灶的完成。随即他拿来干燥的枯枝放入灶内，点燃火焰，跳跃的火苗带来丝丝暖意，犹如冬日里的一缕阳光，带来温暖与希望。然后取来清洗干净的牛肉，
轻轻地放置在灶板上。那牛肉在火焰的煎制下，发出诱人的香味，使人垂涎3尺。约2分钟后，他细心地翻转牛肉以防煎糊，那熟练的动作，仿佛是一位经验丰富的厨师。经过10几分钟的等待，牛肉已经熟透，周围都香气四溢。老坎迫不及待地切下一小块，放入嘴里撕咬。那美味的口感让他沉浸在无比的满足与幸福之中，心灵得到了前所未有的宁静与慰藉，仿佛所有的疲惫随着炊烟飘向远方。晚餐后，到小屋取出水壶，为自己烧上一壶开水，准备在余韵中继续享受这宁静的夜晚。随后躺在小屋内，欣赏着大海的波涛声，感受着这片刻的宁静与满足，思绪在黑夜中飘向远方。熄灭蜡烛，美美的睡上一觉。